我手上这本书哈，里面有许许多多的心智图的图档，心智的图档。各位这些图档呢，都可以到我们的这个官网上面可以去下载这个官网的话，就是 3pro.my 心智这书上也有了叫大看大 TW， 都可以到那个地方去下载所有的这本书里面所有的图档。当然，你只有图档没有书也没有用，不然看不懂，对不对？你只不过当做是看漫画也不行嘛，对不对所以如果有这个买书的这个读者们呢，可以到我们的官网上面去下载可以把它放大一点，或因为它是一个 PDF 档，所以你可以把它放到你的手机放到你随时都可以再参阅参阅。这本书呢，总共分成哪几部分？里面讲些什么？来，我要征求一位在座没有上过心智图，你有没有上过？我知道没有学过心智图的人呢，可不可以来告诉我一下就是这一本书里面大概在讲什么？有没有自愿举手？没有，不要那个晒别人来，有没有自愿的？从这样心智图 ，OK， 好，那边有一位妈妈没有，就是从这张，就从这张心智图，你可不可以来告诉大家？那你到前面来，对不对？这一张这个从这张心智图来跟在座的读者们呢分享一下，说整本书它的架构是什么？主要在讲些什么？你从这里面来看，你看过没有？你看可不可以看得出来的？就是会有分实务上的应用跟理论上的基础，然后去做分类。那再从实务跟理论的两个方面去做延伸，这样。延伸了些什么？延伸有它应用的地方，比如说在实务，它可以应用在工作，就是职场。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在教学。理论的部分就是可能可以带给大家说，那我们要怎么去思考，这样。好，不错基本上。可以下个月，这个妈妈，等一下，OK， 因为你很勇敢，谈到有效的学习，或有效思考，其中很重要就是什么？要有这个勇气，知道吗？要有这个意愿，知道吗？所以我送你一个小礼物，小小的小礼物。这个你有没有玩过这个魔术游戏没有，是不是这个是这样子我可以猜中你心中的秘密。对，数字对，你现在1到63之间随便想一个数字，想好之后不要讲出来 ，OK？ 你只要告诉我说当中有没有你心中的那个数字就好。没有，好，那这一张没有，那这一张有 ，OK， 好，这一张 ，OK， 好，这一张。33，真的是 OK。那这个呢，就是一个其实它并不是什么多么了不起，就是一个方法而已，一个简单方法。我刚才都请他回答什么跟什么，有跟没有，这就是计算机2进位0101的道理而已。怎么复杂的计算机都是0101组成的那边有计算机的专家，不要回头看，OK 这是0101道理那这个呢？待会我们这个讲座结束的时候呢，我们各位有没有手上拿到个问卷？然后这个填写问卷，同时呢，我们要配合推展我们国家的这个经济呢，一定要什么使用促进这个消费，所以要使用智慧型手机。所以智慧手机呢，赶快上这个 Facebook， 没有 Facebook 马上加入都可以上 Facebook 呢，到我们的粉丝页就是让粉丝打孙艺兴心智图榜可以到那个我们的粉丝页去按赞。如果之前按过赞的没关系，按了赞之后呢，拿着问卷跟这个按了赞，可以到我们的工作人员那边呢，就可以领到这一份这个魔术游戏卡怎么玩？我们在会后的时候会教你 ，OK？ 不要一下子跑走了忘教你，OK？ 好，这一张心智图就是把这一本书当中所有的章节架构呢。可以用一张图让大家先有个概念的了解。各位，一个有效读书，我们以前读好累，就是只有见树不见理。一课一课的读书好累，知道吗？
OK， 一个有效的学习务必先掌握全貌，掌握全貌大概是什么，知道吗？哪些才是真正符合我要的，哪些不是我要的？ OK， 那我要当中，哪些跟哪些，其实在书中的什么地方都会出现。先有个全貌的了解 ，OK， 然后才到细节去。啊，这就是为什么坊间有些说这个教速读的，说学习速读功课会进步，有没有听过？没错，学速读功课会进步。为什么？因为速读就是让我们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先掌握整本书或整个知识的全貌，这样理解吗？先有个全貌的了解之后，再细节下去，去深入的去学习。所以呢，在这本书里面呢，我们基本上分成3大部分，第一个是绪论，第二个是理论基础，第三是实务应用。OK， 当然最主要的是理论基础跟实务应用。OK， 这2大部分。等下绪论只是稍微提一下心智图法是怎么缘起的，它的意义啦，给它相关的应用的状况说明一下。这个没有看，完全不会影响各位啊，完全不会影响各位的这个对心智图法的学习，完全不影响啊。OK， 当然有空看一看也不错，知道吗？ OK 好，那理论基础里面呢，就会谈到大脑的部分 ，OK， 还有这知识地图如何一个有效的学习，可以谈到创造力。创造力部分，还有图像，图像学的部分，色彩学的部分，跟心智图法本身，从一些相关的文献当中归纳整理出来的一些理论部分。那大脑里面就谈到我们是如何去记忆的，跟什么大脑的语义的表现呈现，一个就是 input， 一个是 output， 对不对？好，那在这个图像方面呢，又谈到组织图跟这个图像的思考。组织图就是像这个鱼骨图啦、9宫格啦，有没有？这些都是一种组织图。图像思考呢，就是有人在打棒球啦 ，OK， 杯子啦、蛋糕啦等等这些图像。OK， 色彩该怎么去运用？那在我们的书中理论基础部分呢，都有详细的这个说明。另外就是心智图法本身它的定义是什么？刚才我们对于它的概念定义跟操作定义有个初步的说明了，对不对？好，那它的放射性思考的结构跟属性，还有怎么去做心智的评量。这当然，如果在座各位只是自己要用的话，比较不是那么重要。如果你是做学术研究，或者是你本身是这个老师，要怎么去看一个孩子或一个学生，他所做出来心智图到底好还是不好？他怎么去做评量？那我们国内这个从事这个心智法的论文的研究呢，到目前已经有150几篇。当中有蛮多都有什么从事这个发展这个量表的这个研究，以科学的方式来评量一个心智图到底做得好或不好，以及心智图怎么去绘制一张心智图规则技巧，你在教人家的时候怎么去教学上的应用。同时，我也把之前的一篇论文有关于心智图在国内这个学术论文的研究的结果跟一些建议呢，做了一个这个分析。那在实务应用方面呢，当然先谈到是学习，对不对？学习就是刚才讲到阅读的重要性，就是讲到速读技巧，我们去理解你怎么阅读之后做笔记。在我的书中，在这本书当中呢，跟最早期以前相关的书，不管是我自己写的也好，或其他心智相关的书籍，最大差别，以前的心智书籍呢，都仅止于 no what。no what 是什么？就是告诉你它是什么而已。那你看到有人应用到问题分析，他就一张心智图；有应用到工作计划，就一张心智图。可是他怎么做那个过程是不清楚。他应用在文章笔记，看它是文章笔记的心智图，你就看到一张文章笔记。可是他怎么去整理的都没有说明。但在这本书里面，比如说从12章，书中第12章节里面，我开始这样举例，从一篇文章你怎么划重点，我都 step by step 去告诉你怎么画重点，画完重点之后呢，怎么去做逻辑分类，怎么样去一层一层展开步骤，一层一层这样子带领大家。OK， 也就是说，在这本书里面，不只有 know what 的知识是什么东西而已，还有什么？包括 know why 为什么要这么做，就是理论基础、理论的部分，为什么要这么做，以及什么 know how， 要如何去做，这才是什么我们需要的。OK， 好，那我为这个把整个心智图里面呢，应该说教学里面的精华呢，都在这本书里面做这样一个说明前阵子就是帮我写序的一位 HP 惠普科技的副总经理呢，当然写序要送他一本嘛，对不对？
送他的时候呢，他就问说，哇，这本书，他这样扫翻一下，看了说不错，对不对？他说，孙老师，那你是不是说透过这本书呢，就可以去做什么课程的这个招生啊，做宣传？所以你这书里面一定留一手，没有讲清楚，对不对？我说没有，我完完全全的，没有藏私，没有留一手的，完完全全的把它什么写出来。今天透过这本书，把我历年来的心血，我可能好多的夜晚都在公司里面，有时候待到晚上1、2点，凌晨2、3点才回家，就一直在写这个书。哎呀，感谢这个商周，这个刚才讲到这个责任编辑，对不对？这个于小兰啊，他也这样陪同我哈，给这个我们这样子他寄过去，他有提供一些撰写上的这个意见，不断去做一个修改，可以让这本书能够更加的完美。然后我也是希望说，把这个多年来的这些研究结果呢，把它写在这本书里面。所以，各位，我这个其实你们买一本书，我赚到稿费其实很有限，知道吗？我说哈，这个我到企业去演讲一天的收入，这要卖差不多3万本啊，这稿税才够我啊。王老师应该知道对不对？这个大概我们在企业讲课一天啊，这个要卖3万本的稿费，你把它算一下，这本书卖的售价对不对？乘一下，真的是要卖3万本啊。我们不是在乎你会不会买这本书，但我希望说，给我多年的这个心血，能够让大家能够受益受惠啊。尤其是这个，如果觉得自己在学习方面或在工作上面呢有一些K 哈，有种困扰的话呢，这本书是真的值得推荐给大家，所以在应用面呢，不管是在学习方面的应用，这个在写作方面或在提升我们的记忆力另外在职场上面有关于创新方面，这个创新思考啦、管理啦、问题分析解决啦、会议的简报沟通啦，或者是在做如果老师的话，应用在你教学，这不是教新制度，是说用新制度去教企业管理啦、教国文啊、教数学啊等等的一个应用，OK 吗？这在书里面的实务应用的单元都有。